众所周知，在中国近代史上，有许多外国人怀着一腔热血，踏上了中国的土地，无私地帮助中国人民。这些人中有白求恩，也有援华飞虎队成员，当然，还有一个美国人，也不应该被我们忘记。这个人的名字叫马吉芬，他做了一件事，那就是远渡重洋来到中国，帮助当时的中国建设北洋水师。并且作为镇远号的大副，参加了大东沟海战。马吉芬的来历很不一般，他出生于军人世家，而且还是苏格兰的名门贵族。他的祖上参加过美国成立以来的所有战争，包括南北战争和独立战争，以及美墨战争。在军人家庭中接受了如此浓厚的熏陶，马吉芬从小就对军人生涯有着强烈的向往和雄心壮志。因而马吉芬高中毕业后，经父亲的同意，加入了安娜波利斯海军学院进行学习。虽然马吉芬的成绩优异，但是由于当时美国海军规模并不大，要不了这么多人，于是马吉芬只能打铺盖回家。但是这个时候，马吉芬突然发现远在东方的中国似乎更需要海军人才，于是他下定决心远渡重洋来到了中国。来到中国的马吉芬毛遂自荐去找到了李鸿章，并且加入了北洋水师。就这样，马吉芬在中国待了十年，并且把自己人生中最辉煌的十年贡献给了北洋水师。就在马吉芬准备回国休假的时候，中国和日本的战争即将爆发。马吉芬认为中国对他有知遇之恩，而且对他很仁慈，所以主动撤销了休假。也正是因为这份决定，让中国海军看到了马吉芬的诚心，因而任命他为镇远号的帮带，也就是副舰长地位。随后马吉芬参加了黄海海战，战斗中马吉芬表现英勇，指挥镇远号猛击吉野，并且见证了邓世昌的致远舰撞击吉野的悲壮场面。这场战斗中马吉芬表现英勇，被授予顶戴花翎和三等第一级宝星勋章，并且回国养伤，病痛和愤怒折磨着马吉芬。他无数次地和别人说起这场战争，但是没有人相信马吉芬的话，人们认为他疯了。最终马吉芬留下了一份遗书便自杀了，人们尊重了马吉芬的遗愿。在他下葬的时候，棺椁上盖着的是中国的国旗。作者24个比例。